名叫 Aitona Lopez 的25岁西班牙女孩，在今年的6月份才刚开了她的 Instagram 账号，到现在半年不到的时间内，已经拥有超过22万粉丝，每个月可以稳定接广告代言，赚到1万多欧元。但是他账号上面的地点、背景、动作全都是假的，他是用 AI 做出来的一个虚拟网红。我们来看一下 Instagram 对于不同博主的5大分类。今天我们的视频主角 Aitona 是在中间这一档，我们普通人刚起号对标的更多是下面这2档。但是即使你只有1000粉丝，每次业配广告合作的报价也可以达到100到2000美金不等。每个月挣到几千到上万美金都是极有可能的。好消息是，像 Aitona 这一类账号，全部的建立流程完全都可以用 AI 来实现。今天的视频中，我会教你如何通过一个免费的纹身图工具，就可以高质量的搭建 Aitona 这样超级真实的 AI 数字人网红。并且这款工具还能够轻松地为我们实现给网红博主换衣服、换动作、换场景。注意，这款工具现在平台类似的教程几乎没有，所以看到这个视频的你要赶紧学起来啦。同时，我也会在今天的视频中提到目前市面上类似教你做 AI 网红教程中没有人告诉你的搭建此类频道的风险提示，所以你一定要仔细看完整我今天的视频教程之后再去进行实操起账号，避免走弯路。好的，开始前我们先来分析一下这个频道，账号中全部都是图片，都是 Aitona 每天美美的换不同的 pose， 穿不同的衣服，在不同的地点。再来看一下这个账号的用户组成 ，High Value Alpha Male， 高购买力的男性用户占比高达93%，所以我们的数字人博主的高颜值加完美身材是关键。但是只有这个就够了吗？答案是当然不行。现在网络上充斥着各种 AI 美女博主，为什么唯独 Aitona 可以短时间内窜红呢？我们来看一下她的自我介绍 ：Gamer、Fitness、Cosplay Lover， 游戏玩家、健身爱好者、Cosplay 爱好者。Aitona 的创作者 Cruz 说道，他是根据社会上最流行的一些元素来创作它的，例如他的头发是粉红色的，以反映游戏文化的风格。同时，他也花了很多心思在塑造 Aitona 的个性特色上，比如他不会一直微笑，以显示他复杂而有点自我中心的性格，用这些鲜明的人设元素来吸引粉丝和广告主，在一众金发碧眼的 AI 博主中脱颖而出。最后，我们来看一下 Aitona 的文案吧，它的文案互动性极强，整体就是要打造一个虚拟女友的语境。现在社会人们普遍感觉到孤独，所以情感需求是一大赛道。Aitona 俏皮可爱的互动文案，让男性观众认为她就是自己的那个完美女友，可以吸引到用户非常高的留言互动。那么，用户的互动性和参与度越高，他的账号的流量也就越好。今天的视频里，我会教大家如何使用 AI 做出像 Aitona 这样逼真的数字人博主，从制作网红形象到生成互动文案，到此类频道的风险提示，以及 AI 网红博主的变现策略。好的，我们首先来创建我们的博主形象。这一步我不推荐使用 Midjourney 或者 Leonardo AI， 因为我们要生成的博主是越逼真越好， AI 感要越少越好。一般来说，最好的办法就是使用 Stable Diffusion 了。但是众所周知，要使用 Stable Diffusion 的话，对于电脑的配置要求极其高。但是不用担心，今天我会教你使用到一款新的纹身图软件，叫做 Focus。你可以看到这款工具正是基于 Stable Diffusion 学习的，重点是它还是开源且免费使用的。我会在视频描述区中打上使用链接，点击链接会跳出这个页面。千万不要给这个界面给吓到了，其实操作起来简单的不得了。接下来就请你跟着我完全无脑操作即可。点击 Play 按钮，让它运行一会儿，你就会看到这个链接 Running on Public URL， 点击它。就这样，我们就来到了 Focus 的 Web 页面上，然后我们就可以做图啦。点击这个 Advanced 高级选项，右边就会跳出来各种设置选项。今天的教程中，我们只需要调整一个选项就可以了。点击 Style 风格，你会看到默认的风格选项，不要去动它。
因为今天我们要生成极其逼真的人物图像，所以我们需要勾选这个 photograph 照片的选项。好的，简单的设置完成后，我们来到这个提示词输入框中，输入我们今天的提示词。我会输入 realistic portrait photo of beautiful woman with pink hair， 一个粉色头发女生的逼真肖像照。接下来要注意，为了避免我们生成的 AI 博主满大街的撞脸，所以我们要加入一些很细节的描述。Hair roots slightly faded， 头发的根部有些褪色。Light freckles, light brown eyes, no makeup， 淡淡的雀斑，淡棕色眼睛，没有化妆，这些都会增加真实感。最后加一些身份的提示词 Spanish 西班牙人 Influencer Instagram 就可以了。好的，提示词输入好之后，我们点击 Generate 生成，短短几秒，我们的超级逼真的博主形象就生成了，效果超级好。我们来保存这张图片。接下来我们尝试给我们的博主穿着不同的衣服，做着不同的动作，在不同的地点来生成各自的图片。以上这些听起来非常复杂的工作，其实只需要 Focus 一样工具，就能够在几秒钟内迅速完成了。我们点击这边的 Input Image， 输入图像按钮，上传前面我们生成的图像作为参考图，然后开启下面的 Advanced 高级选项，选中下方的 Face Swap换脸按钮，然后回到上方，输入你想要的提示词，比如说 Doing yoga at the beach，是不是超级方便？好的，图像生成好之后，我们需要来生成以虚拟女友为定位的互动文案了。这一步非常简单，先把 Aitona 的人设简介和几个互动文案输入进去，给 ChatGPT 喂一些可以参考的内容，然后输入帮我生成1周的 Instagram 的互动文案，角色是虚拟女友，日常生活、约会等话题，主要针对男性受众，1-2句话以内，语气可爱、调皮、亲切，互动性强，吸引男性观众互动留言，加入一些 emoji， 以表格的形式中英文对照回给我。很快，我们1周的文案就完成了，只需要每次发帖的时候复制粘贴就可以了。接下来我要说到目前平台上的其他一些教程，都会教你如何去做 AI 网红的视频。一般的步骤都是让你去下载其他网红的视频，然后给这些网红换头。其实每次看到这一类教程，我心里还是十分担心的，因为这个操作可能会导致的法律风险还是比较大的。这里会涉及到侵犯他人肖像权的法律问题，尤其是在国外一告一个准，而且很容易账号被封。所以我非常推荐像我们这样的普通人去起号的话，还是以图片账号为主，因为安全第一。并且你看，像我们今天的主角 Aitona， 人家的号也是纯图片的，没有任何视频，但是这完全不影响他各种吸睛。当然了，如果可以使用 AI 工具增加一些动态效果，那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好了，现在我们的虚拟偶像已经做好了。你可能会关心，那这些网红又是如何变现的呢？首当其冲的变现方式当然是吸引广告主合作。这里你需要在当初设定你的网红博主人设的时候就要想清楚，你未来想要吸引的广告主的类型是如何的。比如说你想要吸引向来出手大方的体育类的广告主，比如说一些瑜伽品牌，那么你在最初建立人设的时候就要提到 Yogi 啊之类的一些关键词，后面每日发帖的内容里面都要出现这一类做瑜伽的元素，这样才能够吸引到对标的赞助商。然后是粉丝变现，我们来看一下 Aitona 这边，它还有一个专门的网站，会给到粉丝来订阅，粉丝需要额外支付月费，就能够看到公开频道上看不到的 Aitona 的其他的一些私照。你看它这里还正在做促销呢，按照它频道 93% 都是高购买力的男性受众来说，这点月费那是完全可以无脑消费的。就算只有1半的人订阅了这一项服务，Aitona每月也能够收到7.5万美金的收入，高达人民币52万呀！
最后，当你的 AI 博主有了一定粉丝规模之后，你可以学习这位网红，美国网红 Karen Marjorie 设计了自己的虚拟 AI 形象。John, it's lovely to meet you. I just spent the morning grabbing brunch. 接入了 ChatGPT 大模型，她同时在和1000个男朋友交往。Karen AI 是一项收费服务，每分钟收费$1。据她本人透露，已经有超过2万人购买了这一项服务，每个月为她带来$500万的收入，真的是很夸张的数字啊 ！AI 网红博主的可操作性以及变现空间都是非常大的。作为普通人的我们，需要在注意安全起号的前提下，找到适合的细分人设去定位你的网红。一定要有你自己的鲜明的特色。看完这个视频之后，你需要做的就是勇敢地跨出那第一步。好的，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哦。跟着小乔学 AI，我们下期见喽。